麦冬这个药材来讲，在我们临床上它是蛮常被使用的，它主要有养阴、清肺、润肺、滋阴的效果。麦冬，那我们在中药常见的方剂里面，譬如说像沙参麦冬汤，或者是像生麦饮，那麦冬都是在这些药材方剂里面，它都是一个主材料，最主要的一个原料。那它本身是以清肺热为主的，所以当我们有一些肺热表现的时候，我们就可以用麦冬来泡水或煮水喝。那什么样的人会有肺热的表现呢？第一个一定是吸烟者，吸烟的族群，它大部分都是肺热，甚至会有那种喘咳的一些表现，因为它肺里面因为长期吸烟，所以它可能会有一些痰或者积聚在里面，造成它的肺热散不出去，所以麦冬是适合吸烟的族群在喝的。另外来讲，还有一些慢性支气管炎、慢性咽炎，或者是过敏性的支气管炎、哮喘等等的一些呼吸系统疾病的一些问题的朋友，也都可以用麦冬来泡水煮水喝，可以达到一个缓解的效果。当然，麦冬也可以结合很多其他的一些药材，我们可以泡成养生茶来喝，是不错的。其实也蛮推荐大家用麦冬来去泡水煮水喝，也可以达到一个很好的滋阴清热的一个效果。